江宗主扶额，气得额头青筋突突的跳。虽然已知魏无羡定是被蓝忘机砸了，但叫得如此大声，这种情况又不得不前去查看。于是同每晚一样，江宗主再度带着一堆门生往魏公子的卧房而去。果然，江宗主黑着脸看欣赏里面的景色。魏无羡老老实实的躺着，韩光君披头散发的压着他，两人脸对着脸，险些没贴在一起。就将宗主计算，从他们老远听到哀嚎到他与门生交谈，再到他们赶来，这次是许事都没变过。门口的动静惊醒了床上二人，魏无羡瞬间回神，方才蓝忘机那一下确实将他砸得够呛，但好歹这次他是清醒的，少了些惊吓，却不知怎地对上蓝忘机一双浅淡的瞳仁，不知不觉便看直了眼，两人离得极近。蓝忘机的呼吸带着阵阵热气扑洒在脸上，吹得魏无羡有些腿软，仗着自己的厚脸皮，用力忍耐着，才没有当场红了脸。而蓝忘机也不知怎地，偏偏在这节骨眼儿上定在原地不再动弹了。两人便这么看着，直到江宗主带着门生赶到，魏无羡也顾不得腰了，腿蹬了两下，打着滚爬出来，却碰巧又与门口一堆人对视上了。魏无羡、江澄与门生，魏无羡、江澄与门生，魏无羡挠头哈哈哈，你们今日来得挺早啊。江澄回是挺早的，打扰你们了。魏无羡心中暗骂江澄哪壶不开提哪壶。魏无羡面上依旧带笑，可劲儿的往正道圆，我说的是时辰早，往日你们丑时来，今日你们亥时便到了，想知道为何吗？江澄问。为何？魏无羡道，因为我睡得早。江澄与众门生此时站在寒风中的他们似乎更冷了。江宗主怎么也想不明白，他到底为何每日来此凑热闹，视觉伤害不说，还要听魏无羡的冷笑话，双重的感受，双倍的打击。思索许久，江宗主打定主意，在这以后，无论魏无羡再怎么叫，他都不会再靠近这间屋子半步。将江澄送走，魏无羡叹了口气，如前几夜一般，看着天上掉下来的美人韩光君，道：蓝湛，今日又要麻烦你与我同睡了。蓝忘机摇头，将他扶回床榻，又涂了一遍药膏，悉心暗暗达摩不麻烦，应当我麻烦你才是。魏无羡趴着享受韩光君的服务，思索方才发生的一系列事件，又拍拍蓝忘机，看来仅仅留在莲花坞还是不够的。蓝忘机知他所说乃是关于自己每晚必下降一事，也知他接下来欲说些什么，手中的动作顿了顿，随即点头回应，魏无羡费力的回头看，也就是说，你不仅要每日留在莲花坞，还须得与我同住一间屋子才好。不对，同睡一张床或许更保险些。蓝忘机答道：好。魏无羡惊奇韩光君，你这么愿意与我同睡吗？蓝忘机那边久久未回。魏无羡道：我就说嘛，你们家人都这样，不愿与人亲近，我愿意。还未等他说完，蓝忘机便开口打断我，并非不愿。魏无羡尚未出口的话僵在嘴边，打了个转儿，又自恋到当年我就曾说，世家子弟们每个人都很喜欢我，个个都舍不得我，还曾经以为蓝湛你是个例外，没想到啊，没想到你也逃不过。蓝忘机应道：魏无羡再度惊奇，蓝湛你可真是变了，往日我说话你都不理的，如今我说一句你应一句，虽然只有一个字，但是当年要好太多。蓝忘机问我当初态度如此之差吗？魏无羡连连点头，掰着手指头给他算当年的仇。咱们俩第一次见面你便凶我，还打翻了我一坛天子笑，上课拦我小纸条，藏书阁就不必说了吧，你自己算算你对我用了多少次禁言术，可憋死我了。还有，你还捉我去你们家祠堂领罚，拒吃我送的枇杷，玄武洞你还说我很讨厌。蓝忘机低眉顺眼抱歉，魏无羡只觉整个世界都玄幻了。蓝忘机道：不讨厌你。魏无羡突然觉得自己这些天老妖挨的那几下有点直，不是转翻了，线下亥时才过。魏无羡原本也是因蓝忘机离开才稍觉困倦的，被砸一下倒是使困意稍退，如今蓝忘机也来了，他更是愈发活跃起来。方才与韩光君交心，得知自己如往日一般魅力依旧，得意的险些将尾巴翘上天。他趁着此刻清醒无事，
便将近日蓝忘机每晚都莫名掉下来之事细细想了一通，脑中只有奇妙二字，当真是奇妙，为何蓝忘机他们谁都不落，偏偏是蓝忘机落？蓝忘机落谁身上不好，偏偏要落他身上？魏无羡自知他一人思索无甚大用，便问道蓝湛，关于近日之事，你有何看法？蓝忘机道从前未曾听闻此事，但将人从云深不知处传送到莲花坞，许是与空间法术有关。魏无羡道不错，却不知是何人所为，为何偏偏选中你我？蓝忘机声音有些严肃，许是你与我之间有何相同之处？魏无羡疑惑，相同之处？蓝忘机猜测许是射日之争。